大家好，我是 Mr. Lo，今天想为大家分享这个 AutoCAD Advanced Multi UM 的 module。So before 我们进入这个 module 哦，我是建议大家先看一下这个 AutoCAD Basic Multi UM 的视频。之前我录制了这个 Basic Multi UM 的视频，里面会有讲解什么是 UM。如果你是完全没有用过 AutoCAD 的 Multi UM 的功能啊，我建议你先看这个 Basic 的那个视频，然后才看这个 Advanced 的。OK，这个 Advanced 的 Multi UM 是必须要在 Pro Edition 才有的一个 module，它是一个 module 来的，或者是你可以 add on 那个 module 的，可以 add on，但是你一定要有最少。那个 basic multi UM 的那个 module，你才可以 add on 这个 function 进去你的 AutoCAD 里面。其实那个 basic multi UM 跟 advanced multi UM 它最大的分别是在哪里？我总结一下，哦，其实它最大的分别是在于这个 report 方面，它是在 report 方面它是比较处理到比较细。比较细节，好像比方说那个 basic multi UM，它最多是能看到你either 是 carton 的那个 quantity，或者是 can，就是一个单位的那个report。但是如果你去到 advanced multi UM，你不只是看到一个单位，它还可以看到两个单位，哦，多少个 carton，多少个 can。事不宜迟，还是我去show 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分别是在哪里。OK，讲回上次我们的那个 sample 啊，basic multi UM，basic multi UM，我们做了一个 item 叫做 Cola，它的 UM 有 can 跟 carton，然后我们就做了一个 purchase invoice，那个 purchase invoice 买了那个15个 carton，然后我们卖出去啊，sales invoice 那边卖出去，sales invoice 这边卖出去是六个 can，好。到最后，你看回 report，看回那些 stock balance report，你会发觉，一条就是在 can 的单位，或者是你可以选择转去 default 的话，它是会在 carton 的单位，在 carton 的单位，它就 show 到14.75个 carton，所以这个是basic multi UM 的做法。你可以看两种不同的 UM 的单位，但是只能同一时间看其中一个单位。如果你想更详细的话，你必须要先开了这个 module 去做 module，选择这个 advanced multi UM 这个 module，选择这个 advanced multi UM 的 module 过后，我们必须要 log in 一次去完成那个系统的 update。update 了那个功能过后，你就去我们做同样的 sample 哦，在这里我们可以做一个同样的 sample，你可以加一个新的 item，可能这次我们叫 Pepsi，这次我们做 Pepsi，也是做24罐，也是做24罐，同样也是 piece can，对，我们用个 can 跟 carton 的话，我们是24，好，price 我们就随便。买一下20块跟1块不同的价钱。purchase 的时候我们是用 carton，sales 的时候我们是用 can，然后 report 我们是用 can。So setting 好过后，我们就做回同样的 testing purchase invoice。OK，so 你如果要快的话，你就 right click copy，然后直接换这个 cola 去 Pepsi。OK，15个，然后这边随便打一个 cost，随便打一个 cost。然后就 save 起来，OK，这些 supplier DO 这些你要打你就打，不要的话我们就关掉。然后我们去那个 sales invoice，sales invoice 这边也是你要快你就直接 copy 的话就 Pepsi，然后就6罐也是6罐，我们就 save，OK，就 save 起来。So 但是在 save 的时候，它这边会通知你，因为我们买进来的时候是 carton，但是我们卖出去的时候是 can。诶，卖出去的时候是 can，在这种情况，当你 shift 的时候，他问你，你那个 can 的 quantity 不够，你需不需要 convert？这样如果你按 yes，然后它就会跳来这里，在这里的话，我们有一个新的功能叫做 stop UM conversion，stop UM conversion 这边它就会从一个 carton 变成24个 can。好，在这种情况，如果你是 confirm 了那个数量是对的，你就 shift 起来，shift 起来。OK，so save 起来过后，我们再去看回那个 stock balance report，
啊，stop balance report，我们选择 Pepsi，你会发觉啊，它依然是一样354 under can，但是你这边多一个选项，多一个选项 multi UM 这个选项，你可以选择 multi UM，你看它这边它会分两个啊，分两个啊，收十四个。卡顿之余，十四个卡顿，你看这里哦，十四个卡顿之余，然后十八个 can，十四个卡顿之余，十八个 can，所以更加详细。它的 report，当我们做 stock take 的时候也是一样。然后，如果我们需要做很仔细的 stock take，啊，有了这个功能，你就会看到它那个 Pepsi 啊的 can 有多少，跟卡顿有多少，啊。So 这个就是advanced multi UM 的好处。这边你看，我这边算错了，So 不是二十，应该是24减6，24减6应该是18，然后这边打错了，So 正确来讲应该是14个 carton，18个 can，然后跟那个系统算出来是一模一样。然后也就想 advance 的话，其实它可以看到多不只是一种 report，然后它也是可以选择只是看 can，只是看 carton，然后 advance multi UM 也可以看到14个 carton，18个 can，两种不同的 report。那我们再回去读一次，你看回这个 stock balance report，这个 Pepsi 这个是一种，其中一种。其中一种那个 report quantity 18，然后十四，另外一种是 default 的，要看 default 的那个啊，它是看 can。如果你 default 是 carton，你 Pepsi 这边你 default 你 report 你要看 carton，你可以选择 carton。然后最小的我们是看这个是 can，最小的单位是 can。所以当你看这个stock balance report 的时候，啊，你 inquiry，你看 carton 的话，它就是24，OK，14.75，然后如果你是选择 OK 看那个 smallest 的，它就是354，啊，所以有三种 advanced multi UM 可以看到有三种不同的 stock balance report，OK，所以它到底是怎么样做到的呢？advanced 为什么可以看到三个 report，但是 basic 只能看到其中一个 report，so 它主要原因是有这个 UOM promotion 这个功能，在 advanced multi UM 里面，advanced multi UM auto UOM promotion 它有三个设定，default 的是刚才讲它会 ask 我们这个是 default 的，中间这个是 default 的，你看在 item UOM 那边它是有一个叫 auto UOM promotion 这个功能的，auto UOM promotion。在 tools option 这边，它也是有一个 auto UOM promotion，可是我们没有勾，这个是原装的做法，好，原装的做法。所以每一次你 save 那个 invoice 的时候，当它的 quantity 不够的情况之下，它会问一次你要不要convert 啊。但是如果我们放 auto 的话，我们在 tools option 那边选择 auto，这样基本上它就完全不要问，它就直接帮你转换就 OK 了。So 有两种 setting，最后一种 setting 是完全你不要commit，你不要 commit 的话，你就不要在 item 那边，不要去勾那个 auto UOM commission。So 是在哪里呢？我就给大家看一下。OK，首先是讲这个 stock item maintenance 这里。如果刚才你有留意到 Pepsi 这里，我加的时候，这边上面有个 auto UOM commission，auto UOM commission，这边有这个功能的。啊，如果我们没有勾，基本上它是不会转换的，它跟那个 basic multi UM 的 concept 是一模一样。如果是没有勾，它就是跟那个 basic multi UM 的 concept 一样，是不会跟你转换。如果有勾，这样它有两种可能性。第一种可能性就是 tools option 这里，看它有没有take 有没有 take 在这个Document Control 这边，你如果有 Auto UOM Promotion，它就不会提醒你；如果没有 Take，它就会提醒你。OK，So，我现在做一个没有 Take 的，然后我再重复做多一次。
做一张 sales invoice for Pepsi。So，当我做 Pepsi 的时候，那个 can 这里还有18罐，如果我放 can 这边是20罐，你看它会跳出来的，问你要不要 convert。如果我按 yes，OK，它就会跳这个 conversion 的 screen 出来，然后我就可以选择 save。OK，然后你在这个 stop 这边，其实它多了这个功能，叫做 stop UOM conversion。你看回这个 stop UOM conversion，你看我们做了两张 invoice，每一张 invoice 它的 convert，OK，怎么样 convert 它都有一个 show 出来，啊，那个详细会 show 出来。So 这个是第一个 setting，OK，第二个 setting，这个是原装的 default 的。第二个 setting 就是我们 auto 的，然后我们可以做一个 auto 的。So 需要在 Tools Option 这边，Invoicing Document Control，我们做一个 Auto Conversion。So Auto Conversion 同样，我们也是开一张 Invoice，同样也是开一张 Invoice Pepsi。So 在这边 Can 剩下22罐，24罐。So 如果我放25罐，它就不够。当我们不够的时候，我们 Save 起来的时候，你看那个系统是自动帮你做 Stock UOM Conversion，自动帮你 Generate。这个 i00004，你就不需要跳出来跟你再确认多一次，OK，完全不需要跟你确认多一次，OK。最后一个选项，你不管你有没有勾那个 tools option，只要你这边空掉，它就是好像 basic 一样的，OK，它就跑回去 basic 的那个 concept。当我们卖那个东西的时候，sales invoice 卖同样的产品。OK，你卖这个 can 的时候，你看现在是21，21。如果我们卖30罐，你看它到最后它会跳出来了，讲不够货。这个 reminder 是 back order reorder back order level 的 reminder。So 有一些公司有 set，有一些公司没有 set，要看你的系统的 setting。然后我们 save 起来过后，你下一次你看回你再开一个新的 invoice 的时候，你会发觉那个 can 它会变成减九，哦。对于那些客户有真的是想 control 那个 UM 很准确，这样建议你买那个 advanced multi UM。当你 apply advanced multi UM 的时候，你再开多一张新的 invoice，它就会自动帮你再计算不够的，它会补到够，所以你不用担心了。就算是减也没关系。你只需要买那个 Advanced Multi UM 这个 module，然后你再开一张新的 Sales Invoice，它就会帮你补到准确的数目为止。好，不用太担心。OK，So 大致上那个 Advanced Multi UM 它主要的功能是在这里。AutoCAD 其实有一个很 powerful 的功能，很多人都忽略了的，他们很多都不知道原来有这个功能。OK，就是如果你的 sales order 是不同的单位，可能是 can，你去到 DO 的时候可以是另外一个单位，它可以帮你自动计算的。OK，根据这个sales order 的单位，它可以帮你自动计算这个 delivery order 的那个单位，都怎么样操作的嘞？OK，拿一个 example，通常这种情况是用在那些比较glove manufacturer 他们一个 glove。可能是那个钱很小很小很小，OK，所以他们一定就是一千，然后一盒里面可能有1万2万啊，所以他们的单位是很小很小很小的。当他们定那个就是order，但是去到那个invoice 送货的时候，delivery order 他们可能是以卡特的单位，或者是到访以卡特方单位来订货，可是送货的时候是以 pieces 的。情况来送货都有可能，所以在这种情况，你有不同的单位，系统也是可以做到。So 你就选择一个人，然后我们用回可能我们开一个新的 item 叫 100 plus。So 这个 100 plus 我们的单位是160 can，然后我们开DO 的时候，我们选回这个人，然后再。送货 transfer from sales order，然后这边你可以看，可以从 can
转换成 carton，所以你转换成 carton 的时候，它就会算哦，需要多少个 carton。如果你只是算送那个五十个 carton，你就打五十。哦，你只是送五十个 carton，你就打五十，然后我们就 save 起来。OK，当然在这种情况，它还是会检查一次你的系统够货还是不够货来供应的。有关于 carton，如果是不够货，它还是提醒你的。哦。So 它的概念是这样子啦，这个是AutoCAL 功能。其实整个 Advanced Multi-UM 整个功能很多系统很多会计系统是做不到的。这个是 AutoCAL 一个很 powerful 的 function，一个很 powerful 的 function。其他系统大部分只能看到一种 UM，所以 AutoCAL 它可以看到两种 UM。So 如果你们对 AutoCAD 的 Multi Web 还有什么疑问的话，欢迎你联络我，我是 Mr. Law 林医师，96726312，谢谢大家。